苏州大学医学院，前身为苏州医学院。1911年，由清末状元、著名的实业家、教育家张骞创办。100多年来，他以治学严谨、筛选学生严苛而闻名天下。报考者既要有过人的成绩，又要有沉稳内敛的性格。1987年，通过层层选拔，他成功考入苏州医学院临床专业，成为含金量最高的一批大学生。近40年一线临床经验，陈家兵大夫救死扶伤无数，30多年临床经验的累积，使他能通过人体面相、舌相、气味以及痰、便、言等身体诸多奇怪表现，精准判断出脏腑淤堵的情况，并利用清代名医王清任治病必破瘀的医学理念，成功治疗了心脑血管疾病、慢性阻塞性肺病、高血压、糖尿病、慢性肾病、更年期综合症、骨关节疾病等各类慢性疾病。多年来，更在省级、国家级医学杂志上发表论文数十篇，践行了一名医生的责任，深受无数患者好评。各位手机屏幕前的朋友们，如今他走到台前，要将淤堵生百病的事实告诉每一位朋友，帮助大家扫清健康路上的障碍，打赢对抗疾病的每一战。健康兵法，用药如用兵。各位手机屏幕前的朋友们，各位群内的家人们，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来到健康兵法直播间。淤堵不除，百药不灵；淤堵一清，身体年轻。我是中医陈家兵，希望大家跟我一起，通过每天的直播学习，动动手疏通全身的经络，动动脑充实生命根本，启智开会，解开生病的真实奥秘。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发现呀，这么一个现象，天冷的时候啊，有老年人在的地方呢，就会有此起彼伏的咳嗽声。即便现在呀，咳嗽声依然是不减反增。俗话说得好，春天孩子脸，一天变3变。乍暖还寒的时候，咳嗽依然高发。我想问问呐，如果大家遇到了顽固难缠的咳嗽，会如何应对呢？有人说，那就想办法止咳呗，有痰就化痰，然后再消消炎。这是不是大家的一贯处理方式呢？今天啊，我要给大家呢传授一招，是更安全、更可靠，效果也更为理想。老规矩，我们呢还是结合着我临床遇到的病例来说。我原来有个患者，姓杨，他是一位老大哥，快70岁了。老大哥反复咳嗽咳痰已经10年了。10年前啊，有一天降温，他出门前呢也没有注意，穿得少了，结果这一不小心就感冒了。从那以后，他就开始出现了咳嗽咳痰的情况，也没有发烧，也没有恶心呕吐，就是早晨起来和晚上睡觉的时候咳嗽的特别厉害。这一开始他就自己吃点甘草片，发现不见效，于是呢就去医院了。经过治疗，确实也有好转了，感冒呢基本算是好了。但是这咳嗽的病根却是落下了。每年的冬天和春天都会加重。那一次他来找我呢，
正是在初春的时候，我给他诊脉，等他这手啊一伸过来，好家伙，这手指头都泛着黄，一看就是抽烟抽的。细问之下才得知啊，这老大哥抽烟的历史已经长达40年，是一个名副其实的老烟枪了。他是典型的乳脉，服的同时呢细软无力。那乳脉是什么意思啊？是怎么出现的呢？中医认为啊，有2个因素。第一个就是气血亏虚，气虚无力推动血液的运行，所以脉道就显得软弱无力，脉形呢也细。经血亏虚，血液的量不够，充盈不了脉道，脉形就会软弱呢无力的。由此可见，乳脉主虚症。临床上很多久病缠身的人，或者呢是年龄啊比较大的老人，他们的脉象多数也都是乳脉。其次呢，乳脉的出现和湿气也有关系。湿邪困阻脉道，气血运行受阻，在湿邪的压迫之下呀，老大哥的脉也是细软无力。这一点从他的舌象也能看得出来，舌质淡，舌苔厚腻，湿气很重。另外呢，除了咳嗽咳痰，他还没有食欲，四肢疲软无力，排便也不好，还经常的便秘，3到5天才能排一次大便。了解完这些以后啊，我就断定呢，他的咳嗽是属于痰湿蕴肺，现在急需做的就是要燥湿化痰，理气通便。于是我给他开了一个相应的方子：法半夏10克，陈皮10克，茯苓15克，白芥子10克，莱菔子15克，葶苈子10克，车前子15克包煎，桑白皮15克，杏仁10克，厚朴10克，槟榔10克，地龙10克，桔梗15克。开完之后啊，我还专门呢去找老院长申请了地质宝，让他配合着一起服用。这咳嗽虽然看着是肺的事儿，但实际上它涉及到多个脏腑。正所谓肺不伤不咳，脾不伤不久咳。如果湿邪困脾，脾湿生痰，时间长了就会导致脾虚，运化的功能就会受到影响。那这个时候啊，不能光考虑到肺了，还要进行补脾胃。老大哥用了半个月左右，咳嗽咳痰就都有了好转，大便也稍稍的正常了一些。来复诊的时候啊，明显能够感觉到他治病的信心呢一下子又上来了。我把方子又做了一下调整，又给他开了半个月的。等这些用完之后啊，他的咳嗽呢已经明显的减轻了，白天只有间断的几声，不仅程度轻，咳痰量也减少了，大便正常，舌苔也没有原来那么厚腻了。最后呢，我又给他开了10副的药来巩固，然后就叮嘱他地支宝一定要坚持吃。这么久的病了，调起来肯定需要的时间也会相对长一些。就这样一用就用到了现在，大哥呢终于摆脱了10年顽固的咳嗽，而且他现在胃口也好了，身上也有劲儿了，连抵抗力也都有了很大的提升。其实从专业上来说
我给老大哥呢用的治疗方法叫培土生金，接触过中医的人都比较熟悉，它是中医对肺系的一个疾病常用的治疗方法之一。那补益脾胃为什么会起到养肺的作用呢？因为中医借用五行的理论，认为脾土可以生肺金，这是五行相生的体现。土为什么生金呢？因为古人从长期的生产劳动当中发现，类似金一样的这个矿物都源于地下，是经过土地的长期运化、聚生、锤磨而来的，所以就有了土生金的认识。培土生金，这个意思就是通过调补脾胃来达到补肺的效果。脾胃之气充足了，肺才能好起来。如果脾胃运化功能虚衰，不仅能够导致肺虚咳喘，也影响到我们对各种食物营养吸收功能的失调，导致消化不良的发生。补多少都没有用，因为它吸收不到位。所以一个人的身体以及生命的健康饱和态，永远都离不开脾胃的健运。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观察过，如果一个久病的人他还能够有规律的进食，一般情况下都不会因为这疾病而失去生命。但是一旦出现食欲不振，甚至连饭都吃不下去的时候，这就说明命不久矣。就算是勉强的续命，都要依赖外在的各种科技的力量，让他去痛苦维持一段生命的存在。这说明我们脾胃功能已经衰竭了。还有一种情况，现在很多人都会因为某种异常走入了误区，是缺什么就补什么，是我们生活的常识。这句话确实没错，所以很多人会因此盲目的这也补那也补的，可结果经常补充许多营养类的东西，还是会出现贫血；经常补钙，还是会照样的缺钙。可为什么会这样呢？我们尝试着来分析一下，或许它就是脾胃运化的问题。我们吃下去的东西因为脾胃功能的低下，还没有吸收到位，结果就流到了大肠排了出去，造成大量营养就这样流失了。按照中医里取向类比的这个思维方式脾胃属土，脾胃的之气和土气是相通的。自然界的土有承载和运化的功能，它能承载着万物的变化，尤其是各种生命发展变化。土的运化功能同样也是很重要的。运化的能力是农作物生长的基础，如果只是承载没有运化，那么你播多少的种子它都无法发芽。而地质宝就是来改善我们脾胃的这块土壤，让它变得肥沃，种瓜得瓜，种豆得豆。脾胃好了，不管你是吃饭吃菜还是吃药，都能够吸收得更好。看直播时间长的群友他们都知道，咱们老院长曾经是一父子，从小身体就不好，严重的营养不良。后来他考学读书学医，一直在给自己调理着脾胃。为此他可以说是博览古今脾胃论治的医学大家的著作，尤其是受大医家李东垣的影响最大。李东垣
生活的年代呀，比岳飞要晚，处于金元时期。这个年代的特征呢，就是动乱不安，这各国之间是打来打去，甚至形成了拉锯战。这整个呀，就是一个兵荒马乱、横尸遍野、瘟疫四起，老百姓常常是吃不上饭，穿不上衣服。要我说呀，那可真是一个特别考验医生的年代。在富裕的时期，大家呢都能吃得好，穿得暖。这种时期啊，一般的大夫治的都是普通的病，就像现在啊，很少打仗了，人们吃的也特别好，这就造成了三高这种富贵病比较多。再回过头来看，大金国整个东京汴梁城被蒙古军包围得死死的，这一围就是好几个月，城里的人连树根都没得吃了，饿得不像样子，还得要防着敌人的攻城。后来这天气热了，连蒙古人也都受不了了，于是就撤军回到了北方。大金国的城门一开老百姓是一窝蜂的都出城去找东西吃了。结果这一下子就死了很多人，12个城门每天都往外送的尸体就有几千具。大家可能都好奇，为啥会这样啊？李东垣也找到了原因，后来被他总结出来了，那就是脾胃很重要。老百姓挨饿，脾胃就受伤了，再猛地一吃东西又被撑了一下，导致脾胃功能彻底被破坏了。因为李东垣这一辈子写东西都是以脾胃理论，讲脾胃的重要性。他写的很著名的一本书叫《脾胃论》。脾胃位于人体的最中心，五行当中对应土，所以李东垣也被称为中医补土派的奠基人。补土派又被称为医宗王道，这就跟咱们治理国家是一样的。过去都是怎么治理国家的？有人就说了，打杀，加强兵力。没错，但这不是最好的办法，仁爱仁慈才是最好的办法，让老百姓吃饱饭，生活好，以这种方式来治国才能治好。其他国家的人一看老百姓的日子过得这么好，生活又富裕，就愿意来归附，老百姓也会争先恐后的奔这儿来。仁者无敌，这就是孟子所强调的王道。补脾胃也是这个道理。我们想把邪气赶出去，可是如果你饿着肚子，身体五脏六腑就没有了营养物质，气血不足，外邪肯定还会再来的。所以攻邪的方法只能用一时，真正持久的让身体健康，要靠补脾胃，把气血补足，最后身体强大了，自己就能够抵抗外邪。所以说补脾胃才是医宗的王道。这时候可能会有群友问了，陈老师，你这是说古代的事儿，现代还行得通吗？现代也没有那么多挨饿的人是古人脾胃受伤的原因大部分都是饿的，也有一些贵族是因为饮食不节，吃的太好而造成的。而我们现代人不仅吃的比他们都要复杂的多，而且烹饪的方法也是更多了。这些同样会导致很多人胡吃海塞。过去也没有现在这么多的调料，有一些调料
都是药，比如说花椒、大料这些都属于中药，但还有一些呢是化学合成的东西，大家吃多了，这脾胃肯定会受伤。还有一个问题就是饮食不节，饮食不节都包括什么呢？比如说你早上不吃饭，晚上吃的特别丰盛，还要一边喝酒一边吃，基本上这一日三餐都不正常，这就叫饮食不节。碰到可口的就拼命的吃，不可口的呢就不吃了，那这对是一省，这些都属于饮食不节。同时呢，一些不良的情绪也会导致呢脾胃受伤，比如焦虑、抑郁等等。我们把这种称为肝气不舒，肝气不舒会导致脾胃系统出问题，这就叫肝木横逆克脾土，所以呢脾胃就容易受伤。这样的情况在现代社会特别的多。那这一点呢也跟古代人不一样。古代人呢生活相对简单，晚上天一黑就睡觉了，早上起来呢就出去干活，知道的都是他周围的那点事儿，这压力自然也就没有那么大。现代人就不行了，看手机、刷朋友圈，还有各种人情往来，人与人之间的交流非常的频繁，生活的压力呢也很大，要花钱就得要努力的挣钱，每天都是在欲望里边，在七情里面煎熬着，每天这情绪呢都要经过若干次的起伏，那能好得了吗？所以说现代人呢容易受到情绪的刺激，比古人要多得太多了。我们见到的很多脾胃失调的情况都有情绪不好的影子。脾胃到底应该怎么调呢？最好的境界就是能在进食的过程当中，或者是通过吃东西来逐渐的调整。比如说我们可以呢吃点五谷杂粮，蔬菜均衡搭配，吃点呢带药性的食材之类的等等。如果我们吃的食物针对自己的体质的，带有药性，它进去以后呢就可以直接呢作用于脾胃，直接补脾胃，这就是最理想的。低脂宝就是这样的至高理念，所有的食材都是药食同源。就比如咱们大家都比较熟悉的茯苓，陆游在诗中呢说道：百尺松根结茯苓，千年长养似人形，生动形象地描写了茯苓的生长习性。茯苓它是一种寄生于松树根上的真菌，药用的部位呢为干燥的菌核。有研究者对于现在如今这尚存的中药方剂呢进行了粗略的统计，发现使用最多的一味中药就是茯苓。它呢药味平和，药食两用，以它为原材料的点心，你像茯苓糕、茯苓饼等等都是很有名的地方小吃。同时呢因为它寄生在松树上，得松树的收敛之气，松木四季常青，因此茯苓也可以四季长生，这也是茯苓被称为四时神药的原因之一。关于茯苓还有一个古老的传说故事。相传成吉思汗在中原作战的时候，小雨连绵不断，下了好几个月，大部分的将士都出现了水土不服的情况，染上了水湿症，眼看着这样下去就要兵败垂成，成吉思汗着急的不行。
后来啊，有少数几个士兵因为偶尔呢吃了茯苓，并竟然痊愈了。听到这件事以后啊，给成吉思汗高兴坏了，他连忙派人呢运来了大批的茯苓给将士们吃。将士们吃了以后，病情好转了起来。成吉思汗最后呢也打赢了仗。从此以后，茯苓治病的神奇功效也被广为传颂。但是大家想一想，你像茯苓这么好的宝贝，地质宝里它还有8个呢。有机会啊，我再给大家多讲一讲。所以咱们手里有地质宝的，时常的吃，这气血也会更充足的。其他的8个宝贝啊，我在以后的节目当中呢再陆续的给大家讲，大家一定要多关注最近的直播。好了，咱们今天前半段的课就先讲到这儿，下面的时间我们进入今天的互动环节。好，下面进入我们今天的互动环节，看看今天抽中了哪位幸运群友的问题呢？这位群友是来自山东济南，名字叫随缘，他留言是这样说的：陈老师你好，我是山东济南的一位新朋友，我叫刘月芬，今年65岁了。之前啊，是一位邻居呢介绍我看了老师的讲课，听了讲课以后，让我对中医很崇拜，对老师也很崇拜。我是您的粉丝，每天看您的讲课就像吃饭一样，是一次都不能落下。陈老师啊，我那个邻居呢就用上了您最近讲的地质宝了。要不是我呀亲眼所见，他以前病歪歪的一个人，现在呀精气神十足了，我真的不敢相信会有地质宝这么好的产品。我这2天听您讲课，也想用用老院长留下的这个地质宝。我是一名资深的心脏病患者，在30出头的年纪啊，我就已经被扣上了心脏病的帽子。一开始症状是胸闷，即便之前生活在山区，也时常透不过气来。由于年轻无知，起初啊我并没有太在意，被确诊为心肌炎之后，仍然没有特别的重视。这久而久之，就导致了呢病情在不知不觉当中渐渐恶化。后来就出现了心脏疼，疼得我这头上的汗珠子是噼里啪啦的往下掉。就像有人说呀，这个用手使劲的转着我心脏一样，那个滋味真的是生不如死。年年都去医院检查，但是治标不治本，只能是吃药呢来缓解缓解。在2018年的时候，我这心脏做了3个支架，现在呢也是隔三差五的就去医院报到，那吃的药更是一顿一小把，哎呀，吃的是老难受了，连打嗝啊都是药味。陈老师，老院长的地质宝啊，我真是太想用了。我觉得地质宝就是我最后的一颗救命稻草。如果有地质宝啊，我一定会第一时间把它用上。但是陈老师，我最近心脏啊还是很不舒服，能不能麻烦陈老师先帮我解决这燃眉之急呢？谢谢陈老师。这位妹妹你好，看着你的留言啊，我也很为你担心。你这心脏病的病史太长了，而且呢非常的严重。地质宝现在没有，以后有没有啊，我也不能准确的回复大家。但是啊，老院长留下的地质宝确实挽救了不少人的生命。地质宝是老院长
以身试药研制出来的，每一味药材都做到了精益求精，连炮制都不能马虎。老朋友都知道的，有人用了以后，身体会有很大的改善，但现在呀，真的没有。你也不能干等着，我呀，先给你开个方子，你准备好笔和纸呢，来把它记录好。川芎12克，丹参12克，红参9克，黄芪12克，知母9克，桂枝12克，蟹白9克，白芍12克，龙眼肉15克，当归12克，柴胡9克，熟地30克，炙甘草12克，大枣6枚。首先呢，心脏病的第一步就是要通，疏通淤堵的心血管，血管堵得越多，越容易呢爆发心梗。随着年纪的增长啊，我们的血脉呢都会越来越堵，衰老的过程也是淤血增加的过程。要想心脏不老，就要及时的清理心脏里面的淤血。两位活血化瘀的高手来打通呢心血管。第一个呢就是川芎。川芎是血中气药，可以活血，也可以行气，药性比较活泼，可以上行头面，下行血海，中开淤结。这个中开呀，指的就是我们的心胸部的血管，可以把心脏的淤血化掉。中医呢讲究同气相求，具有类似效果的药放到一起啊，起到了1+1大于2的效果，所以就加上了丹参。丹参色红入心，是专门入心经的，可以说是心脏病的特效药。凡是心脏淤堵的都会想到丹参。心血管堵塞不通就是一个表象，我们要透过现象看本质。不通的背后是什么呢？是不容。不容就是虚，心脏虚了，这心脏虚了才会不通。是心呐主血脉，如果心脏强大了，血管就不会堵，血脉呢就被打通，通则不痛，这样身体就舒服了。我刚才开的这副药呢，咱们先用上7剂，每日1剂，水煎取汁300毫升，分早晚饭后2个小时温服。如果这个方子哪里没有记住的话，可以去问群主。好了，今天我们就先说到这里，明天同一时间再见。健康兵法，用药如用兵。各位观众朋友们，今天的课堂即将结束，明天同一时间我们相约健康兵法。